我不是猫猫，我是。当别人提出了一个让你为难的要求，拒绝他就是讨好自己。希望大家能多多讨好自己。分享一个词汇：绿色型私生活混乱，形容没有任何关于性和爱方面的混乱，只是单纯的屋子乱、头发乱以及心思乱。当我家狗想吸引我们的注意力时，它就会轻轻咬住某个家具，然后用这种威胁的眼神看着我们，别逼我下嘴哦。这画面真是又诡异又好玩，而且它每次都能成功。小狗狗坏心眼多着呢。当代年轻人的饭前准备，宁可饿死也要先找到下饭剧，不然的话不看点什么都觉得饭不香。过于真实，找剧半小时，吃饭3分钟。全国男生的统一话术，你是第一个让我这样的人。全国兄弟的统一话术，我第一次见我兄弟对一个女生这么好。小孩子不学习，说要当奥特曼，我一把揪住他的领子，带到了面馆，告诉他，看到没，这就是不学习的奥特曼，塌房了，偶像居然偷偷去打工，说好的拯救世界呢？奥特曼你变了。直到有人问我的兴趣爱好是什么，我才猛然意识到我的人生有多无聊。你这把我给问住了。我这个人没啥特色，但是我这个人特色算吗？一网友买了个打火机，感觉受到了侮辱，比你的未来还明亮，多损呢！那要是打不着呢？真实存在的水蜜桃脸，好可爱呀！让阿姨唰一口。你很反感亲戚的原因，根本没联络，却管得比你妈还多；假装关心，却只是想八卦；没本事，口气却很大；不熟，硬要装很熟；疯狂点头，真的很难不赞同。给小猫咪买了一个小床床，没想到猫咪是这样用的，不是让你睡在那里的。小猫咪的事要你管啊！这个小九九太可爱了吧，我晕了。哇哦，不错呀。推上一个铲屎官说，我家狗鼻涕都冻住了，还非得散步。另一个铲屎官说，我家狗是口水冻住了，狗狗至死都要散步。奇怪的情头增加了。狗狗能有什么坏心眼呢？哎呀，人家只是不小心爪子划了一下而已呀。最近我深入研究了微积分、线性代数和高等数学，发现微积分都是1升，线性代数都是4升，高等数学4升都有。数学真奇妙，没用的知识又增加了。这个发现太妙了，妙就妙在对你的数学成绩提高一点卵用都没有。我今欲代说于你，喜鹊乌鸦一家事，欢声乐里经络脑，你听谗言我心馋。这是一首表白专用的长头诗，你看出来了吗？看出来了，我不喜欢你。我们成熟的人呢，永远都给自己留有退路。错了，这是长尾诗，你是脑残。进可攻，退可守，避免了表白失败的尴尬。你学会了吗？死鬼，半夜回家还一身酒气，休想上老娘的床，给你一脚，滚！啥叫弱不禁风？就是现在一阵风吹来，鸭宝宝们散落在天涯。哎，多吃点吧，怕被人吃掉；少吃点吧，怕被风吹走。做鸭真是太难啦！每天回家第一件事就是亲亲抱抱举高高呀！等你好久了，快点来，再磨叽朕可要翻脸哦！分享一只看起来不太聪明的羊咩咩。奇怪呀，明明近在眼前，为什么就是吃不到呢？网友分享了一位可爱的姐妹，这天突然发给她2张停车的照片，干啥？我记不住车牌号，还他妈要色盲，帮我记着。好家伙，一定还是路盲吧？车，我太难了，我为这个家做牛做马，却不配拥有姓名。我有个姐妹经常给男人花钱，最近她说，我看透了，钱花在朋友身上，至少有来有回，还能落个人情；花在男的身上，男的没念过她的好，只会觉得自己魅力四射。希望姐妹们不要感动自己，给不值得的人花钱，不如去庙里花给菩萨。你就这么走了吗？不收藏一下吗？不订阅一下吗？下次找不到咯。开心要看每日9，不开心更要看每日9，每天更新，不见不散，溜啦溜啦。